很多老铁都会问我，究竟一辆猎豹黑金刚它一年的费用，一年究竟的费用是多少？这个也是一个大家很关心的一个话题，因为呢，它涉及到我们每一年固定车辆固定支出的一个项目当中，就是每台车啊，每台车在一年它的一个使用费用。首先，我们就是先来捋一下它的车船税，因为呢，车船税是每台车每一年它必须支出的一个费用了。像车船费用呢，它就是按照排量的等级进行收费。当然了，它是每一个地区和每一个地区、每一个省份、它的税收是不一样，但是呢，悬殊也不会大。我们就来说这个猎豹车，猎豹车呢，它最低排量的也就是小飞腾2.0到2030系列的3.0，在这个不同的排量当中，它们究竟的车船税是多少？首先呢，2.0的排量啊，2.0到2.4到2.5，它的车船税都是一样的，760，在我们这边啊，我说的是在我们这边760一年。然后呢，当我们得知了它的一个车船税了以后，我们又来说它其他的一个费用。第二点呢，就是保险，交强险是必须要交的啊，因为那个是强制险嘛，那个是必须要交的。车船税就是760了，你不管是2.0的也好，2.4的也好，2.5的也好，车船税760，再加上你的交强险，交强险一年就是960，这两项的费用呢，就是以960的760，大家算一下，1800多啊。然后这是固定的一个费用，1800多一年。接下来呢，也就是车辆的一个维护的维修费用，我们按照一年12000公里，也就是一个月1000公里的一个出勤率来说，一年12000公里的车辆磨损的维护保养费用呢，也大概就是具体的还要看大家的用车环境。如果说你们天天在山路上霍的玩的车，那个就说不准。你按照正常来说啊，综合下来呢，就是一年维护保养的费用大概也就是这个机油300多，冷却水200多，这两项就是600多块。600多块再加上底盘的一些易损件上的更换检修，1000多块，我们就按2000来算，2000加上油水600多，700块，也就是3000块啊，3000块就足够了。3000块刚才的交强险、车船税加起来就是4800多，5000块钱了。这就是一定要支出的固定费用了。其他的油耗呢，那个就算不来了啊，因为我们要出行是必须产生费用的，哪怕我们不使用我们自己的交通工具，我们去坐别人的，也同样要开车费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油耗我们就不计算在车辆的使用成本里面了，因为呢，方便了我们的出行，同样我们也是有相应的支出的。就算你没有车，去坐别人的车，你都要交钱的哦，也就是打的啊什么那些东西费用嘛，对不对？固定呢5000多块，我们就把它打高一点，打到6000块。6000块的费用就是这些费用了，平均下来呢，每个月500多块。就是这样子的一笔固定的费用。当然了，老车呢，可能在使用过程当中，或许都会出现，修变速箱啊、修发动机啊，可能这些意外的支出会产生多的出来都会有。但是呢，你修好了以后呢，特别是发动机、变速箱，你修好了以后，它不可能说是过一段时间它又会烂，它又会坏掉，也不可能的啊。也就是说，你修一次，你用几年都没问题的那一种。这就是每台车它使用成本的一个计算方式，这是由我的个人来计算给大家的啊，只是给大家提一个建议，一个参考而已。具体的用车环境，你在什么地方用车，可能导致的费用也是不一样。然后呢，车船税像大排量的这种3.0就不一样了，从2.6到3.0之间，包括3.0它的车船税一年是1760，4.0的也就是一年3500，在我们这边啊，我说的是在我们这边3500。再大的排量
现在我们云南这边它是封顶是4000，不管你多大的排量了，也就是4000的车船费是封顶掉了，就是这样子。排量越大的车呢，就是体现在了车船税不一样，其他的维修成本还要看车辆的品牌，还要看车辆的一个详细情况。刚才我们说的也就是2.0到2.5之间的这个猎豹车，它1年的一个费用，也就是我算出来的一个这种的综合费用了。大家如果说你们有猎豹的啊，你们有没有算过你们1年的那些费用？当然了，费用产生了很多，包括停车费啦，我们开去街上，城里面找个停车费，随便停的是几块钱，对不对？那些都会产生费用。所以说呢，每台车它产生的费用对每一个人是不一样的，看我们的车辆的使用环境程度来决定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你们对于这个车辆的使用费用，还在有什么更多看法的？视频的下方评论区里面留下你们的评论，我们一起讨论。我是成林车世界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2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山岭猎豹纯硬派市区越野的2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喜欢玩越野、爱修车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的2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